Hello， 大家好，小张又来赶海了。看我穿着皮夹克，漂亮吗？走，我们一起下去看看。哇，这个石缝下我发现一个鱼尾巴哦，肯定是鱼，错不了了。上哪了？哇，果然是一条鱼，你看，哇，哦，看这条鱼，哇塞，还挺生猛的哦。啊，一条大鱼，还活的。 不错，拿着了。啊，看这只多宝鱼，这只小的还在呼吸的，是活的。不过这里已经不好了，还是个宝宝，在这吧，我也救不了你了。哇，这边好多啊！哇，这么多多宝鱼都不好了，天哪，好多呀！ 这什么情况啊？我真的好好奇啊！我也不知道，这么多多宝鱼都睡了，太可惜了，这卖得卖好几十呢。小张，哇，发现一只大章鱼。 好大，来了！看这个章鱼，哇，这个头，天哪，好肥的一只啊！太带劲了，很猛哦。吸附力，放这种不戴手套的地方，哇，吸的，你看，特别有劲儿，带着了。 抠碎了这个，啊，好可惜啊，碎了这个，不要了。这个别不下来，算了。这个挺大的，一个鼓包，看一下。哇，月亮贝好大啊，你看，个头不小哦。 又一个鼓包，看一下，哇，又一个月亮贝哦，个头都不小，带着。小沙包看一下，哇哈哈，大月亮贝，太棒了这个。鼓包，哇，又是月亮贝，看今天这几个月亮贝都不小，看看。